些正在谈案子，那主要还是反正中间如果有空档的话，会回归音乐创作一些新的作品。因为前开拍前的一些就是参加一些写歌营，对，然后有写歌营，对，就是跟其他的词曲作者一起，应该还会在下半年会继续。你说写歌营是这个是下半年的？对，会参加一些写歌营。所以接下来的那个会回归音乐的比例会比较重。也没有，就是戏剧也有一直在看。哇，这样那个他们真的拍了好久。对啊，对，因为其实前置的时间也比较久。那这档戏其实它有现实世界跟小说世界，所以景跟那像现在播的现实世界好像就跟景都全部都不一样，所以是宅都不一样。对，有点像两部偶像剧的概念在拍，那每个角色也都有两个身份，所以其实拍的时间比较长。现在有回不来的状况吗？会。不会。后来拍的这个都是现实世界比较多，现实世界现实是会有错乱的感觉，但现实世界的贺天池的这个角色，他比较不像小说世界那么就是比较像真人嘛，就是他的情感、家族的一些状况，都比较表现起来的时候，都比较像是就是大众会比较能够。没有那么像，没有那么不写实，对，比较写实一点。对。但你还是讲对，讲对。我觉得是贺天喜，因为他比较没有那么单方向的那种，就是指向性没有那么强，所以他就是要跟每一个状况他会有什么样的反应。对，表演来讲，我觉得是比较多层次。戏的部分接下来正在现在在谈的还对啊，那上礼拜才金钟刚结束啊，然后金曲又昨天刚结束，其实这两个奖对于你现在正在做的事情其实都是有关联，自己也会期待说是不是明年后年有机会也可以对啊，就会更想要因为我觉得对我来说，一开始做音乐跟演戏，我都是以奖项为出发，但是现在也刚好到了一个，我觉得算是我事业的算是中间的一个过程，所以我就开始会。因为好像应该到了，也稍微应该有点转型，对不对？对，自己也在思考这些。所以无论是在音乐上，像这样的作品，矛盾就变得比较不是这么。那么大众，然后就会可能作品个性会比较显现出来。那演戏的部分，我觉得这个都是要靠有没有好遇到，就是有没有把握住也好，或者是团队大家努力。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说，就是看好剧本，选好角色，然后就是放手一搏。那其实浪漫也有报名，明年的，所以就平常心看待。对，其实我觉得你浪漫报名应该的话还有机会，因为其实还是真的不太一样，就是演两个角色，然后确实我真的觉得你这一部好像跟之前有一点点就不太一样的感觉，自己也有信心吗？有报名好像蛮多人跟我这样说，其实没有想太多，就是这次因为是合作的团队，就是熟悉的团队，然后我觉得遇到的对手演员都让我觉得比较可以放松，所以我觉得可能这样子的表演对我来说是自己也会比较喜欢。那接下来我就是比较想要挑战的这个类型，我都会，因为如果一直演奏那个高分在状态，其实确实会比较容易跟这种中人。对啊，下一个作品可能就是希望可以演比较稚嫩一点的，或者是类型一点的。对，
就想要挑战这一类。对，因为我觉得拍戏很棒的地方就是可以一起学习新的东西，所以如果我拍了职人的戏的话，我会学习到这个职人慢慢的一些专业知识，对我来讲是很有趣。还好啦，因为每一个都不是一样的，就是只是一个成功者的一个背景。那我觉得成功，比如说如果是一个很成功的律师，很成功的就是有职人的角色在里面的话，其实我本来是在演高富帅，但主要是我觉得想要有一些比较专门的 topic， 想要挑战的。其实很久没有跟粉丝在，对，因为拍戏的关系，所以这一年应该就是第二场吧，第二次的活动的机会。因为也是差不多在上个月才有一场，那中间我们拍的戏太就是戏太满了，